哎呀，你不要拍了啦！我跟你讲一个真的很恐怖的东西给你听啊！你知不知道2026年到2027年是什么吗？是赤马红羊，一种情绪会被放大，冲动也会被放大，就连你一点点的小小的缺点啊，都会被无限放大的能量啊！随便讲一句话都可能会被误解成那种3句啊！平时压力是5分，到赤马红羊的时候直接变去15分了。我跟你讲哦，我最近才知道，原来赤马红羊是可以提前布局的。懂一点易经的人啊，能避开冲击，反而顺势而为的去赚钱。我现在跟着李希学习怎么去避坑，怎么用9运反转能量。你要不要一起点击我们下面的链接报名我们的课程吧？